小爱德拉在看呢。我叫花林，公司职员。几年前，我和通过工作认识的丽菊交往了，并且以结婚为前提开始了同居。花林，喂，花林，啊，怎么了？不是，你的鼾声太吵了，我才醒的。哟，我打鼾有那么严重吗？声音很响哦。是吗？对不起，就像这样，最近因为我的打鼾，他叫醒我的次数变多了。我有那么吵吗？我从以前睡觉的时候就是一个人，自己的鼾声到底有多吵，很少能从别人那里听到意见。我并不认为他在说谎，但我还是想确认一下是不是真的，所以我想录下我们睡觉时的样子。录下来。如果我的鼾声很严重，我会去医院看看的。我可不希望是某种疾病的预兆。这样啊，好，那就录吧。于是就这样，我们从那天晚上就开始行动了。早上好，昨天怎么样？昨天没被吵醒。看来有被吵醒和没被吵醒的日子呀。也就是说，我有时候打鼾厉害，有时候不吗？总之，先确认一下录像吧。好的。不过他也没醒，我想应该没吵到那种程度吧。状态极佳呀。我打了这么响的鼾呀，有点不好意思呢。这种应该去医院吧？应该是吧。但是为什么我没被吵醒呢？是习惯了吗？不可能。是吗？怎么了？你这不是醒了吗？但是我不记得了呀。是睡迷糊了吗？我说你在干什么？我也不知道这是怎么回事。可是这个……对不起。你这个时候还没醒吧？对不起。是啊。太不可思议了。之后他在我枕边道歉了几十分钟，然后又回到了被窝里。这是梦游症吗？我想只是睡迷糊了。那天之后，我们继续录下睡觉的样子。几乎每个夜晚，我的鼾声都很吵，被他叫醒了好几次。但是，没有被他叫醒的日子，也就是说，他没有清醒过来的晚上，他总是无意识地起床，在我枕边对着什么道歉。我们都害怕了。还是去看下医生吧。还是去看灵能者？不，比起灵能者，应该先去看医生吧。然后我丈夫去了医院，但原因不明。不过在检查过程中，医生说了一句令人在意的话：有可能是在重复过去的行为。由于鼾声带来的压力，您在睡觉的时候会想起连自己都忘记的过去的记忆。您根据自己的记忆重复以前的行为。我听说过类似这样的事例。原来如此。过去的记忆啊？你以前做过什么过分的事吗？做过吧？我没有那种记忆，为什么责备我呢？可是到底是什么呢？几乎忘掉的小时候的事之类的？下次我要去老家附近办事，到时候顺便去看看，问问我爸妈。那也好。几天后，他回了一趟老家，听了一些事，然后回到了我们的家。但是那时他的表情很不愉快。虽然有点模糊，但我想起来了。虽然不是什么美好的记忆。那个，我可以听吗？再给我一点时间，我心里还没整理好。知道了。实际上，过了1个月之后，他才开始跟我说这件事。对不起，我终于可以面对了。是吗？那么，让我听听，你发生什么事了？我好像有个叫桂树的弟弟。可是你不是独生子吗？至今为止我是这么想的，家里也没有弟弟的照片。不过那是父母瞒着我的，他们说为了不让我想起痛苦的回忆。那个痛苦的记忆，这次你想起来了？虽然还是断断续续的。那时我还是个小学生，而且是低年级，还很小。那时候弟弟大概4、5岁，经常跟在我后面。有一天，
弟弟说想去看萤火虫，当时我父母是双职工，晚上要很晚才回来。所以你们去看了？两个还小的孩子在夜晚的沼泽里，可是，在那片沼泽中间有一片草丛，在那片草丛里，有只野狗躲在里面。野狗？弟弟被那家伙袭击了。当时的事情我还想不起细节，但是我记得我躲在暗处，不停地发抖。我可能什么都没能做。你弟弟怎么样了？总算保住了一条命，但是被狗咬的时候，好像感染了致病细菌，在生死边缘徘徊了几个星期。那段时间里，我只能不断道歉，向躺在病房里的弟弟。医生不是说了吗？可能是在重复过去的行为，那个过去的行为就是这个，大概是被花林的打鼾声触发了。我的鼾声？因为很像和野狗的低吼声。那个让我联想到了弟弟的重伤，所以睡迷糊时才会那样吧。原来如此，对不起啊。不，我才是。然后弟弟好不容易才醒过来，也许是因为回到老家附近就会想起那个经历，听说会哆哆嗦嗦的发抖，最后甚至呼吸困难，根本无法像以前一样生活。但当时我家也没有搬家的余裕，听说他被没有孩子的叔叔婶婶收养了，所以我大概是因为罪恶感吧，我的大脑选择了忘记弟弟。当然，这并不意味着一切都圆满结束了。在那之后，也许是因为睡觉时会突然闪现过去的事，所以才会像现在这样道歉，跪坐在自己的被子上。是这样啊，今后怎么办？有什么办法呢？事到如今，我也没脸见弟弟了。而且，如果他见到我回想起当时的记忆，就太可怜了吧。没关系，就这样吧。谢谢你听我说。话虽如此，但从那以后他就没有精神了。虽然他本人说过没有办法，但即便如此，心理上还是无法释怀吧。可能是因为罪恶感吧，睡眠也变浅了。于是，那个要不要一起去医院？最近你睡不着吧？你看，正好我也想让医生看看打鼾。要是你继续无精打采的话，光临。于是我们去了医院，在候诊室里。那个不好意思，不，要是认错人了，对不起。你难道是丽菊吗？你怎么知道我的名字？怎么了？你难道是桂树？果然，果然是哥哥。不会吧，你弟弟？是的，你莫非是哥哥的女朋友？啊，是的，我是他未婚妻。是吗？这样啊，你看起来很幸福，太好了。你也是，看起来很好。还可以吧。最近我调到这附近来了，现在在这里当护士。是吗？你不恨我吗？为什么？你被野狗袭击的时候，我什么都没能做。哥哥，难道你不记得当时的事了？怎么回事？哥哥在我被袭击的时候，不是用小石头砸了野狗吗？然后把野狗的注意力从我身上转移到了你自己身上。不过再往后我就不记得了，因为昏过去了。不会吧？我当时浑身发抖。是不是你用石头砸了狗，把注意力转移到自己身上后，藏起来的时候发抖的呀？那成了强烈的恐怖体验，只留下了躲起来颤抖的记忆之类的。太好了，你并没有抛弃你的弟弟逃走，而是竭尽全力战斗了呢。但是最后还是没保护好他，让他吃了那样的苦头，这是事实。对不起啊，桂树，那时候没能保护好你，到现在连那件事都忘记了，对不起。哥哥没什么好道歉的，当时说想看萤火虫的是我。比起那个，我没有跟任何人说过那时的事，因为想起来都觉得害怕。但是因为这样，谁也不知道哥哥救了我的事，结果让哥哥很痛苦，该道歉的是我，真对不起。
那时候真的谢谢你，哥哥。桂树，对了，你今天来这里干什么？哪里不舒服吗？不，有点失眠症，不过可能没事了。还有他。我睡着了，像野狗。哎，注意措辞。就这样，围绕着他的一系列问题，在医院的候诊室里得到了解决。他和弟弟桂树有了新的交往，好像下次要去家里玩。桂树说，虽然他还不想去那个沼泽附近的老家一带，但也在考虑等克服心理阴影后，久违的去露个面。噩梦醒来，他们兄弟俩的时间终于要重新启动了。另外，关于他的睡眠不足和我的打鼾，我说花莲，今天也要那样睡觉吗？医生不是说了吗？我打鼾是睡觉姿势的问题。不知道为什么，你那样的话，我就不会打鼾了。我知道了。就是这个真让人安心啊。可我睡得不舒服，得再找找其他的解决方法。已经睡了。要不订个类似胳膊的枕头吧。算了，暂时先这样吧。ご視聴いただきありがとうございました。悪い記憶は誰だって思い出したくないものですから。それも幼い頃だとなおさらトラウマになってしまうのは仕方のないことだと思います。大人になって再会していなければずっとお互いに罪悪感を背負ったままだったことでしょう。あの時のは偶然の再会なのではなく、会うべくして出会えたんでしょうね。それにしても一人暮らしだといびきだとか歯ぎしりだとかってわからないですよね。なんだか私も何かしら出てるかもしれないのではと不安になってきました。皆さんはどう感じましたか？コメント欄に書いていただけると嬉しいです。また少しでもいい方向に向かってよかったと思った方、チャンネル登録と高評価をお願いいたします。